好的，我们继续。他头上的蝴蝶结呢，由于是双层的，所以我们这个宽度呢已经给他规划好了，剩下的呢就是把它足够的长度完成之后，再给它对着啊上下这样对着折在一起，通过缝合，最后啊在蝴蝶结的中间呢我们给它系好，就形成了我们想要的这种很宽大、很夸张、很漂亮的蝴蝶结的效果。一会儿呢还要教到大家收针这个动作啊，收针呢就是把我们的这个所有的针套从支针上啊给它一针针的合并，最后啊就形成了一个平面的啊一个效果，使它成为一个长方形。收针呢在所有的编织的领域里边啊会用到的非常广泛，而且收针的方法有很多种，比如说啊我们想得到一个非常有弹性的边沿，那么就选用机器边的收针方法。机器边呢通常是用在比如说是螺纹边的收针，会用机器边比较多啊。另一种方法呢就是收平边，也就是一会儿我们要用到的。同时呢收平边呢也有很多种手法，并且在正针这面啊收平边和反针收平边的方法呢也是略不同的。还没有达到我们想要的高度。而且通常情况下收平边，我们如果用正针这面收平边，它相对来讲呢还是比较紧一点，但是如果用反针这面收平边呢，相对来讲它会更松一些，除非我们特意的啊拉紧线，它才能够形成我们想要的这种啊比较紧的边沿效果。同时啊收平边的反针的位置的收法呢相对来讲比较简单一点，很好操作，但是收正针就是在正针这一面收平边的方法就是相对一点啊，稍微的有一点难一点，它只是相对于我们的这个收反针的平边而言。你看这种情况啊就叫掉针，哈哈，刚才一个不小心啊，看我们再认真的给它穿上就好了啊。同时你要保证穿上的时候必须是有效的给它穿上，而不只是给它穿上了那个绒毛，必须把中间它的这个连接线最牢固的一个位置给它穿上才可以。好，这一行完成之后呢我们要看一下它的长度有没有达到我们想要的这个位置，然后就要做缝合的工作了。好，大家看它是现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啊。这样呢稍微的有点窄还不够，但是这样的话呢够了，可是这样的话它的边沿这位置又不够长，所以我们就给它再多织一点吧，达到我们想要的这个长度啊才可以，也就是几行的距离啊就能够达到我们想要的这个位置了。好，我们再多起几针，再多织几次啊，应该是2行到3行的样子。你看这些位置呢随时都是可以变化的啊，根据我们自己的喜欢来。
以及根据这个我们要编织的这件作品的特点来，随时要有变化的啊。因为刚刚突然把它摆放好，我发现哦，两个边沿，你用哪个边沿当下边都可以的。现在我们再比一下啊，把它拉到中间来。你看，我们现在如果用这个角度呢，也可以啊。但是如果想让它的这个蝴蝶结变得更加饱满，你看用这个角度也可以，但是这个角度看上去还是缺了一点点啊，高度上不够。但是它这宽度啊，刚刚合适，刚刚好。你看，它多漂亮，对不对？我决定啊，我们要再加一点线，把它弄得更完美一些啊。所以需要再继续向上织一点，应该是三行左右。你看，我们就直接给它系上就好了。系上以后，然后看你的情况，如果你想拿反面当表面的话呢，就把它这个线头呢留在正面，也就是你想用哪一面当成表面，就把这个线头留在它相反的一面就可以了啊。两边都可以，看大家喜欢啊，还是差了一点点，再往上织一行。织完一行，其实我主要是想把它的这个收针的位置留在反针那一面，因为相对收针来说反面更容易一些啊。我们把一个最容易的方法教给大家。这样的啊，你看现在的情况就是，你如果啊直接这样的呢，这样的话你看它的长度呢也是够的，看到了吗？啊，它很漂亮，你看这样给它弄起来啊，是一个蝴蝶结的样式。但是你如果我们挪在中间来啊，你如果是给它这样来做蝴蝶结的话也可以，看大家吧，你觉得你收完针以后啊，看哪个位置的表现力更好，我们就用哪一边，好不好？好，我们现在呢把它的这个位置啊给它收了针。之前给大家讲过，我们在反针的这一面收针的会更好操作。大家看啊，看 one two 前两针这样横着进针啊，把两针都给它穿上，不是穿三针啊，这是那根长线，因为你要反针嘛，所以你必须把长线放在
支针的上面才可以啊。你看现在是两针 one two， 然后指反针，拨出来这针反针啊就好了。然后把拨出来这针反针套回到左针上来，然后你呢，你自己啊，不把这个右边那个这个支针拿出来，而是直接继续织，看到了吗？看，套上去以后啊，直接又继续织了啊，是不是很简单啊？大家学到了吧？这并不复杂啊，每个人都能够完成。因为之前你已经了解正针和反针了，现在我们只是把两针正针放一起织，同时还将左边这根针啊，右边这个针直接套在左针上，两针一起织。同时右针呢没有拿出来，直接就穿针了。你看，这样是不是又简单？而且在速度上来说啊，比用正面收针要简单的多啊。正面收针的方法其实大家已经了解了，就是把两针啊横在一起织，还记得吗？从第二针的位置往前穿啊，那是正针的收针方法。其实它就和减针是一样的，只是你每次织完这一针之后要套回到左针上来，这个方法跟反针的收针是一模一样。你看最后一针收好了，收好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给它剪断，然后把它从这个孔洞当中啊直接的拉出来。看，把这个线头直接从这个孔洞当中啊给它拉出来，然后这样我们给它系好就行了。好，现在呢你就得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啊，类似于正方形的这样一个方块。然后我们的蝴蝶结呢，实际上大家看它的表现力啊，你觉得你自己哪一面织得好，我们就用哪一面。你看，你可以这样，当然了，这些线头一会儿我们都给它收好啊。然后这样的，看到了吗？甚至你也可以这样，两种方向都可以，你觉着哪一面更漂亮，表现力更好，你就用哪一面，好不好？下一个视频我会教大家啊，我们一起把这一部分完成啊。